哮喘到底是怎么来的？最近门诊来了一位28岁的小伙子，因为反复咳嗽气喘被确诊为哮喘。他一脸的困惑问我：吴医生，我平时爱运动，怎么会得哮喘？是不是以后都不能跑步？其实这种迷茫我见得太多了，我必须跟大家吃一颗定心丸。哮喘不等于绝症，它的发病原因比你想象的复杂的多。今天我把它揉碎了跟你讲清楚。首先，什么是哮喘？在医学上，它是一种以气道慢性炎症和高反应性为特征的疾病，它表现为反复的咳嗽、喘息、气急、胸闷，常常在夜间或者凌晨发作。它既可以是轻度的偶然发作，也可以是重度的频繁发作。但是通过规范的治疗，绝大多数患者可以良好的控制，尤其是在早期干预的患者，多数可以像正常人一样的生活，没有影响。接下来我就重点讲一下哮喘的5大常见的来源。第一，遗传因素。如果你家族中有哮喘或者过敏性疾病的患者，后代哮喘的风险会明显增加。就像你身高会遗传一样的，气道的敏感性的特点也会通过某种基因传递。这类人群不一定会发病，但是比普通人更容易受到环境刺激而诱发哮喘。第二种，过敏体质。比如对尘螨、花粉、动物毛发容易过敏的人，免疫系统会把这些无害的物质当成入侵者，引起气道炎症和痉挛，形成哮喘。这种过敏反应是身体的防御机制过度敏感，就像卫兵认错了敌人反而攻击自己的人是一样的。环境因素，长期的接触冷空气烟雾、粉尘、化学气体等刺激物会损伤你的气道黏膜，导致气道反应性增高，诱发哮喘。这种刺激它是日积月累的，就像气道长期被小石子铺着，时间久了就会出现慢性的损伤。还有呼吸道感染，儿童期间的病毒感染尤其是呼吸道合胞病毒、流感病毒，可能会影响你气道正常发育，增加成年后哮喘的发病风险。就像幼苗时期受伤，长大更容易在风雨中出现问题。气道的早期损伤会留下长期隐患。还有其他原因，比如精神压力过大、剧烈运动、气候变化，某些药物像阿司匹林等都可能会诱发哮喘发作，需要结合个人情况和生活习惯综合来判断。但是也不要慌，不过要规范。确诊哮喘之后，首先找呼吸科医生制定治疗方案，判断是间歇发作还是持续发作。如果是前者，需要按需使用缓解药物；如果是后者，需要长期规律使用控制药物，并且定期调整。远离诱发源，你明确自己过敏源，并且避开它。戒烟，避免二手烟。雾霾的天气戴好口罩，冷天的时候要注意保暖。这些措施可以减少气道刺激，避免哮喘的频繁发作。同时还要拒绝过度恐慌。哮喘患者完全是可以运动，甚至很多运动员也是哮喘患者。在医生的指导下，选择合适的运动方式，比如游泳、快走。通过规律的运动增强体质，反而可以改善哮喘控制。盲目停止所有运动可能导致体质下降，反而不利于病情。最后我想告诉大家，哮喘就像气道的小警报，它的出现是在提醒我们身体，你要关注你的呼吸系统的健康。但是这个警报它不是禁令，更不是判决，只要科学对待，绝大多数人可以跟它和平相处。我是吴医生，关注我，用理性驱散焦虑，用科学守护健康。